1981年9月，我军在华北某地举行了具有重大意义的华北军事演习，这是新中国成立以来我军规模最大的一次军事演习。华北军事演习在国内外引起了强烈的反响，给中国人民极大的鼓舞，对国际霸权主义产生了一定的威慑。9日，新当选的军委主席邓小平在戍粤部队总指挥、北京部队司令员秦基伟的陪同下，检阅参加演习的陆军、空军以及部分海军部队。完成了这次演习任务，我代表党中央、国务院、中央军委向同志们致以热烈的祝贺和亲切的慰问。